提起机器人，大家会率先想起什么？无非是金属外壳、芯片操控的铁家伙。但如果我说，机器人有生命，能繁衍，各位会相信吗？2020年，美国科学家利用非洲爪蟾的胚胎细胞，创作出可自我繁殖的活性机器人。尽管只能存活7到10天，却标志着机械科技已经进入新纪元。那如果外星人同样掌握这一技术，人类又该如何应对？你好朋友，我是幻视领航员阿搜，请和我前往被异种机器人入侵的世界，异星启示录。2023年的美国内华达州，一艘飞船冲破云层，缓缓降落在51区秘密基地。所有人顿时高度紧张，因为飞船上卸下的黑色箱子中装着从 4.2 光年外的太阳系外行星，也是最有可能出现生命的比邻星 B 带回来的有机样本。在蓝光映照的氤氲雾气中，一个红黑盒子被小心取出。杰弗瑞博士接过后快步走进研究室，把盒子交给同事塞莱斯，二人互相对视，难掩心中激动，明白人类的历史可能在今天改写。塞莱斯小心翼翼地从盒子里取出一根试管，将样本放在显微镜下仔细观察，只见一团绿色的刺状细胞被气泡牢牢包裹，他惊呼不可置信，因为那看起来很像活物。杰弗瑞听到这话，也连忙来到显微镜前，发现那绿色细胞正向外散播蜘蛛模样的分子，这让他大为惊奇，直言这东西像是机械结构，却又有着碳基生物的特征，就如同活过来的纳米机器人，如果研究明白，一定会为人类带来巨大贡献。杰弗瑞越说越激动，拿出一根试管打算进行测试，却被身后走过的塞莱斯撞到。杰弗瑞手一滑，试管掉在桌子上，自己手指也被割破。塞莱斯顿时慌了神，当即就要启动生物危害协议。可就在二人准备离开时，竟看到那原本的单一细胞因为吸收鲜血开始呈指数增加，这下事情更加严重。塞莱斯果断启动无尘室协议，按下警报器封锁整个楼层。两名身穿防护服的清洁人员闻讯赶来，得知情况后，二人拿起声波枪走进实验室，忽然注意到地上如同灰尘的聚合物，还以为有机体被困住，正准备呼叫医疗小组，不料话音未落，那团聚合物竟如蜂群般钻进男人裤腿。另一人见状连忙开枪，却根本没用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同伴被啃食殆尽。门外的塞莱斯同样大惊失色，做事就要开门，却被男人直接制止，屋内已经注满毒气，如果开门会扩散到整个实验室。眼看聚合物高速逼近，男人在生命的最后一刻趴在门后，请求塞莱斯一定不要让那怪物逃走，接着发出一声惨呼倒在地上，两条鲜活的人命就这样消失。塞莱斯只觉无比悔恨，但他没时间停留，眼下最重要的是将危机告知指挥官。于是二人穿上防护服，拨通控制中心的电话，指挥官斯特姆正是塞莱斯的父亲，得知实验室已经被隔离净化，斯特姆稍稍松了口气，准备等外星生物丧灭后采集样本。可塞莱斯接下来的话却让他倒吸一口凉气，那生物在吸收血液后已经变成孢子状结构，吞噬实验室内所有的有机物，而用于净化的1000K高温也毫无作用，因为比邻星 B 距离恒星非常近，紫外线强度是地球的数百倍，所以外星生物有着极强的耐热性。这番话让斯特姆明白事情的严重性，决定向上级申请紧急响应小队，又嘱咐女儿尽快逃离。可根据实验室协议，一旦发生意外，所有被牵扯的人员都不能离开，塞莱斯也要遵守这点。听着女儿坚决的话语，斯特姆只好作罢，他向整座基地发出警告，其他楼层的研究人员纷纷逃生，紧急响应小队也驾车赶来，杰弗瑞则守在实验室门口，密切观察外星生物的活动。可等塞莱斯朝屋里看去，却惊讶发现里面空空如也。杰弗瑞本以为外星生物回归到微观形态，便给实验室进行生物扫描，结果仍一无所获。他猛然反应过来，用图画向塞莱斯解释实验室的构造原理，大小套叠的密闭空间中存在气隙，给可能存在的爆炸形成缓冲，但无尘协议期间被不断加压的气隙通过墙上的微孔溢出，外星生物大概率趁机逃脱。一听这话，塞莱斯的心瞬间悬起，直言那怪物只有纳米大小，就像煤气泄漏，根本无从寻找。不料这反而给杰弗瑞提供灵感，
他想起父亲曾教导的生活经验，便将清洁剂倒进喷壶制成肥皂水，在墙壁上四处喷洒。突然，塞莱斯发现大量气泡缓缓流动，瞬间明白那就是潜藏的外星生物。二人仓皇逃跑，再度躲进储物间。可还没回过神，外星生物竟出现在杰弗瑞的防护服中，他们不断啃食，痛得杰弗瑞嘶声惨叫。慌乱间，塞莱斯拿起灭火器对着杰弗瑞一阵狂喷，没想到真的将其救下。他再也顾不得那么多，扛起杰弗瑞撒腿就跑，输入密码躲进控制专家科比的实验室。但杰弗瑞却因剧痛陷入昏迷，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一名安全人员正在走廊里搜寻塞莱斯的踪影。他忽然听到上方传来声响，抬头看去，正发现蜂群状的外星生物渗出缝隙，眨眼间扑向安全人员，残忍夺取他的性命。与此同时，科比用一针肾上腺素让杰弗瑞苏醒，但危机还远没有解除。为了测试外星生物是否具有感染性，科比抽取杰弗瑞的血液用来化验，好在一番检测并无危险。接下来该考虑如何逃生。科比问起塞莱斯如何救下的杰弗瑞，得知是用灭火器后恍然大悟，因为灭火器里的花蛋白可以使物体表面光滑，导致外星生物无法吸附。随后科比又让杰弗瑞解开衣领，露出大片红色伤疤，如同被微型食人鱼啃食一般，彻底明白外星生物的攻击方式。就在这时，一阵微弱的钻探声忽然响起，科比连忙调出门外监控，竟发现蜂群如龙卷风般高速旋转，不断冲击着大门。以此推算，他们最多五分钟就能攻入实验室。危急关头，塞莱斯灵机一动，想到科比研究的磁场发生器，那东西可以容纳高电荷粒子，或许也可以控制外星生物。三人当即开始行动，塞莱斯解决能量来源，杰弗瑞负责控制阀门。随着一切准备就绪，三人站在发生器后以身为饵，静静等待。下一刻，外星生物钻破大门，眼看他们就要冲来，科比猛地按下开关，成功将其困在发生器中。可就在三人相互庆祝时，杰弗瑞忽然想起发生器电线外层包裹着大豆制成的绝缘塑料，他猛地一惊，因为那同样是有机物。杰弗瑞提醒二人快点逃离，只可惜为时已晚，外星生物已经将电线啃食，瞬间突破封锁朝科比涌去。此时杰弗瑞二人已经逃到电梯前，但按钮却没有反应，转头更是看到外星生物飞速赶来，二人彻底绝望，抱在一起迎接死亡。千钧一发之际，一发声波弹突然射来，几名士兵将杰弗瑞和塞莱斯护在身后，火力全开逼退外星生物。他们正是斯特姆呼叫的紧急响应小队，成功将塞莱斯带到父亲面前。不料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杰弗瑞忽然看到外星生物似乎正在尝试连接系统。塞莱斯很快反应过来，所有代码都是二进制，以外星生物的学习能力，想要攻破并不算难。果不其然，技术员很快发现控制系统已经被占领，斯特姆当即下令隔离所有系统，但这也只是杯水车薪，因为外星生物已经侵入暖风通道的控制面板，可以经由通风口来去自如。眼下所有系统都已隔离，想要关闭通风口就必须去地下30层手动操作。听到这话，小队队长杰森坐不住了，他见识过外星生物的可怕，不愿造成无意义牺牲，提议用核武器湮灭整座建筑。这让斯特姆很是无语，耐着性子开口解释，目前还不清楚外星生物有什么弱点，再加上他强大的适应性和学习能力，贸然动用核武器或许会造成无法想象的后果。这番话成功说服杰森，同意带领小队返回地下室。杰弗瑞也决定一同前往，他要改写阀门终端的代码，让技术员重新取得控制权。一行人浩浩荡荡地朝电梯走去，路上塞莱斯满脸担忧地嘱咐杰弗瑞注意安全。原来二人本是夫妻，却因为性格不合分开，在经历这番生死遭遇后，他们都意识到对方的重要性，但此刻不是儿女情长的时候。杰弗瑞向塞莱斯道别后，毅然走进即将关闭的电梯。众人很快抵达30层，跟随塞莱斯的指引来到控制室外。杰森习惯性用口香糖粘住猫眼，却在下一刻被外星生物顶起，他连忙下令撤退。好在走廊里有暖通管道，众人合力关闭阀门，杰弗瑞也趁机接入网络，合上通风口。但此时外星生物已经袭来，眨眼间便堵住小队去路，众人只好仓促迎战，边打边退逃到另一侧电梯。眼看外星生物再度出现，队员们火力全开，
依靠声波弹成功将其打晕。杰弗瑞连忙上前采集样本，可他们还是低估外星生物的能力。他在受挫后开始进化，竟组成一个拥有四足的机械蜘蛛。众人被这颠覆认知的画面震撼，没想到那单一细胞已经变成了怪物。两名队员躲闪不及，当场惨死。杰森见状不敢停留，急忙与其他人逃进电梯。手下的死让杰森怒不可遏，他不愿再浪费时间，提议启动基地的自毁装置。杰弗瑞三人连连劝说，表示已经采集到样本，可以研究外星生物的弱点。塞莱斯很快发现他们对声音异常敏感，并且拥有流动的分子密度，不过根据质量守恒定律，变得越大密度就越小，重量也就越轻，就像吹起来的气球。结合这点，斯特姆随即想到办法，可以在狭窄走廊内发射相反高频声波，利用波与物体之间的反射作用抵消重力，创造驻波，也就是声悬浮。于是杰弗瑞和塞莱斯前往三个维护管道，重新校准拥有高频喇叭的声学塔。等二人忙完，斯特姆为杰森小队改进武器，将声波弹的功率调到最大，技术员也改到电路，汇聚整座基地的能源，一切准备就绪，杰森小队开始行动。三人在电梯口做好部署，开启磁力靴，随着三座声学塔启动，通道里的所有物品飘在半空，反重力矩阵成功生效。三人借助磁力靴一步步向前走去，突然间机械蜘蛛出现在前方，杰森身旁的小黑因为恐惧下意识扣动扳机，尽管这枪成功打碎机械蜘蛛，却也炸断墙上的电源导管，导致能量失衡，反重力矩阵消散。杰森当即反应过来，下令关闭磁力靴撤退，但小黑因为参数设置过高，整个人牢牢定在原地。外星生物猛地袭来，眨眼间便只剩两截流淌猩红血液的小腿。更糟的是，外星生物已经闯入电能室，吸收起里面庞大的能源，这下再无办法，杰森只能选择最后方案，启动设施的自毁程序，无论如何也不能让那怪物离开。随着10分钟倒计时开启，斯特姆也清楚没了退路，便让技术员备份服务器上的数据，跟随士兵先行撤离。技术员则交给杰森一个运动传感器，可以定位外星生物的方向。等斯特姆二人逃到地面，杰森带着杰弗瑞和塞莱斯走进电梯，然而刚一启动，传感器忽然发出警告，显然他们已经被外星生物盯上。杰森清楚继续留在电梯无异于坐以待毙，便停在地下22层的长廊，准备和敌人决一死战。四人分散站位，严阵以待。随着警告声越来越密集，外星生物瞬间窜出，变成机械蜘蛛高速袭来，好在四人合力开火，很快便将其打散。此刻距离爆炸只剩4分钟，杰森顾不得多待，转身就要撤离，不料传感器再度亮起，机械蜘蛛眨眼间便吞噬仅存的队员。杰森清楚这样下去谁也逃不掉，便决定牺牲自己掩护塞莱斯二人逃命。他手持双枪，带着满腔恨意连连开火，但怒吼很快便戛然而止。此时塞莱斯二人已经躲入电梯，没想到外星生物竟从门缝钻进来，组合后划伤塞莱斯的大腿。危急关头，杰弗瑞果断扣动扳机，成功将其打散，电梯也缓缓来到地面。下一刻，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起，整座设施沦为一片废墟。众人长出一口气，只觉危机解除。可就在杰弗瑞准备离开时，手中武器忽然传来异响，蜂群般的外星生物竟从里面涌出，瞬间抹杀一名士兵，其余人纷纷落荒而逃。他们来到国防控制中心，透过监控画面惊恐发现，外星生物吞噬大量有机体后，复制出更多分身，更是以强大的适应力长出翅膀，如同一个机械蚂蚁军团。他们纷纷升空向西飞去，那里正是人流密集的洛杉矶。国防部长连忙将塞莱斯二人送去最近的空军基地，以应对这场可能毁灭全人类的危机，同时又派出战机群企图在空中进行阻拦。但仅仅几秒，外星生物便摸清战机弱点，入侵引擎让其失去动力，装甲车中的塞莱斯等人也被外星蜂群盯上。尽管干扰炮不断开火，却收效甚微，士兵们只好下车举枪应对，但在数量庞大的外星蜂群面前，这也只是杯水车薪。三人很快便惨死当场。忽然间一阵噪音钻入塞莱斯的耳机，他猛地想到外星生物对声音敏感，杰弗瑞也顺势提起，如果外星生物真的是纳米机器人，那么即便他们是有机体，也一定有着基本的电力系统，便建议国防部长使用电磁脉冲，
这招果然有效，随着能量弹炸开，所有蜂群瞬间消散。可还不等众人喘口气，一艘由外星生物组成的飞船缓缓升起，他们竟然已经进化到适应电磁脉冲，局面彻底失控。一小团外星蜂群更是啃食起装甲车，车厢里的两人瞬间慌了神。杰弗瑞本想开车逃离，可塞莱斯却决定下去冲出包围，这让杰弗瑞有些恼火，没好气地表示每个人的想法不同。此话一出，塞莱斯宛如醍醐灌顶，想起外星生物行动一致很可能是因为蜂群思维，只要能干扰通讯就可以让他们全部瘫痪，可测试频率需要大量时间，现实根本不允许。塞莱斯大脑飞速旋转，忽然意识到只需分离出一个频率，将其当成回声定位的载波即可。但局面比想象中更加危险，外星生物已经渗透车门，开始啃食杰弗瑞的脚踝。万分危急之下，塞莱斯终于找到适合的频率，他果断发给父亲，通过广播传遍全城，彻底让外星生物沦为一盘散沙。高悬的飞船也在顷刻间崩溃坠落，这场灭顶之灾终于化解。夕阳西下，劫后余生的二人并肩而坐，有了这次经历，他们更能体会到对方的可贵，也更加珍惜往后的生活。本片完。《异星启示录》是上映于2023年的科幻电影，片中外星人的设定很是有趣，原本只是肉眼难辨的活性纳米机器，却能依靠吞噬有机物不断复制，更是凭借极强的适应力免疫所有攻击，这点和我们之前观看的外星入侵电影有很大区别。而在电影的最后，导演为了消灭外星生物，给他们加了一个蜂巢思维的弱点，这让阿瑟我不禁细思极恐，如果这种近乎无敌的怪物并非单一母体，有着一个个族群的话，人类又该怎么解决他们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好的，今天的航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阿瑟要去为大家开发新航线了，别忘了订阅点赞，我们下个目的地再见。 So